是芝士蛋糕，好好吃。直接上手，好好吃。鳗鱼，再来一个巧克力的，巧克力味好浓郁啊！珍珠奶茶，它珍珠是 Q Q 弹弹的。这款应该是红丝绒的，抹茶奥利奥。芋泥的，这个一般般。奶黄最好吃。把汤圆吃掉。这碗是一起淋的。
碗超好吃。这碗肉松蛋黄也好好吃。每天都要喝。好多的。这个也是很多的。还有这碗核桃的。这碗香料好足啊！每天必喝的哟。现在内调的黄金期一定要每天坚持内调，越来越美哦。芋泥蛋糕，它们芋泥特别好吃。它蛋糕皮很松软。抹茶雪胖子，里面是抹茶红豆。没有吸管的杯子有点不方便。来吃最后一个草莓奶油罐子，里面有一个草莓。这碗蛋糕皮很湿润，整体口感很清淡，很好吃。喝完了，好了，今天就到这，拜拜。任凭誓言波澜起伏，人生多少峰回路转，品尝流年才能恍然大悟，不要太强求。冥冥之中约定牵手，一笑而过，峰回路转，相知相遇，终是拥有，直到永久。
形同陌路，在红馆路口，熟悉的背影，长长的街头，擦肩而过，循环的行走。如果能相遇，拥抱我，握手，蓦然回首，就像那魔咒，望不到尽头。